见的角落，月光在惜别的城楼，思念是眉间的忧，月年年望相思，寻常最长久，汹涌如交流，忐忑似轻舟，有你相伴这一路，多么多么自由。云卷云舒，风起雨骤，从立春到立秋，在那一刻我爱上你所有。忘了是心田的狗，记得是老头的酒，只只想用无言，愿天黑花到你总会说不本事虽有长进，却还是个笨货。这番不但伤了务能与他的小情人，还毁了人家的大阵，罪过，罪过。凡人也好，神仙也罢，都想着戒断过往，重启炉灶。可命运啊，就像爱人的舌头，嘴里一套，心里一套。哪怕亲口尝到，也不知到底是想要还是不想要。料想这位定是冬天里的上仙，
当年七情迷墨多目遭伤两难中，是毗蓝菩萨出手解困，不曾有天庭协助。可那孙悟空行事不论规矩，难说他没有去搬别的救兵。当年这蜈蚣精被毗蓝菩萨收服，囚在紫云山，是上方求请方得生还。神仙做事多让耳目代劳，本尊坦然自若，如下棋一般。可怜那些棋子啊，他们明明自知是棋子，却心怀侥幸，甚至以此为傲。天庭的官职亘古不变，然则神仙之位却未必总是同一人所居。这些个蜘蛛精亦如是，更迭不休，一代又一代。情丝不斩，哪怕封了净坛使者，也是俗人一个。从总督天河的天蓬元帅，到福陵山的朱刚烈，再到取经的周悟能，本性一点儿没变。也罢，做个直肠的痴汉，定能少些烦恼吧。这大公鸡乃毗蓝菩萨之子，名卯日星官。当年降服白眼魔君的绣花针，便是他日眼里炼成的法宝。独敌山琵琶洞，他还曾叫死过一只大母蝎子，可谓昆虫天敌。